要是我闺蜜养那小兔儿就行了。陈大美女你好，来自多没球。今天那个风飞起来。你放我硬着我的风筝，今天我带你看放风筝。好，我们就在嘞，把那个房子，来把餐点铺起。哎呦，手都提不起来。你尝尝这个，要得，好吃。这小兔是你男朋友啊？目前算是。有来摆啷个啊？不管你的事，你们风筝哪哈儿放我哈？风来哟，红姐，这是我们一个哥哥王青放风筝的高手。哥哥好。要是我闺蜜养那小兔儿就行了。陈大美女你好，来自多没球。有点风来，我们就赶飞机了吧？你们来坐哈，我们来聊下哈。好的。好，看到新起来，起好高哦。先抽嘞，先抽嘞。我放个大嘞。你等有风了来嘛。这个明明小，没得风的让他们开心不走。出来，看到。我操出来！哪个叫你鼻子不断的？哎呦，我喷了，你刚好讲喷了。你这长点嘛，这里快点了嘛。人家有主导权，我们去耍哈。晓得吗？给我那个。真的。有吧？你觉得他可以吗？我不会讲的。讲嘛，没事的，反正听不大。他是个哪样的嘛？前段时间在卖水果呀，最近都没有做啷个嘞。我觉得他哈，从小娃儿啷去，还胖得很，是有点胖嘎哈。反正我觉得他和你不配感。不配呀！我觉得他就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你恁可乖。真的哦。上次你要给呀？我不凶，太矮了。怕啷个嘛？只要对你好就行了。哎，你不管嘛。哎，你看那个是亮起的嘎，这是啷东西哦？不要得，走，快点。那你们出去耍运吧么？好少不嘛？东西都要吃完的，你们这。小胖，帮你洗碗哈。那为什么？那个吧。管他能保我，管把肚子搞饱我。因为等到我们这要吹风来，我们再去追吧。啊。快点，加油，快点嘛！好看哈。好新好看，兴隆的感觉。